情，我今天要介绍的是森林家族。这个是妈妈，这个是哥哥，这个是妹妹，还有这个是爸爸，还有一只这是弟弟。接下来开始哦。嗨，我是妈妈。哎，弟弟你怎么了？我要玩游戏。耶，我要去玩游戏了。爸爸，你要看好弟弟。好。哎，你今天真高兴，我要去睡午觉。睡午觉。妈妈，我要吃烤棉花糖，喝杯茶。好，上楼去。弟弟嘞？哎呦，弟弟嘞？妈妈，你不是刚才跟弟弟说上楼去吗？哦，对了，我去拿棉花糖，等我哦。哎，棉花糖烤好了没？快点，我等不及了。好。耶，我上去。弟弟点。哎，我没有食物了啦。耶，我有一只。上楼去，拿着，我们一起享用吧。啊！真是棒！你到底玩好了没？好了没？还没。快点！噔！喂，太棒了！很棒哦。好，再去玩一下。妈妈，你们都吃的那么晚，我们的呢？啊，你们的，哎，忘记了，反正妈妈还没吃，你们试一下啊。姐姐怎么还没睡醒啊？起来！为什么要把我吵醒？哎，楼梯。咦，妈妈，这边，弟弟，过来。奇怪，为什么你没走楼梯就下来了？没关系啦。这个，妈妈，怎样？关掉就好了啦。糟，房子坏掉了。关上去，就好了。真棒。溜滑梯不可能。咦，走。真大气。走。喂，为什么姐姐一定要开这个东西？走。真棒。吃点棉花糖，喵。哎，叮，电话响了。喂，拜拜。很好。我们去睡觉吧。哎，我没地方睡，睡地板。我没地方睡了啦。算了，把椅子靠拢。我跟你一起睡楼下好了。椅子掉了，好了。